按一下按钮，它自动会执行。清除的话，哈，就会自动又清掉。那这个部分其实是不需要写程式的，不需要写程式哦。但是呢，你要需要学会一个叫录制聚集的功能。OK， 要怎么样完成这个步骤哈？首先第一个，请各位一定要记得哈，在那个上方会有一个其他命令，其他命令里面有个制定功能区哦，功能区里面有个叫开发人员。OK， 特别注意哦，从哪里啊？从这边其他功能进到哪里？制定功能区，再找到开发人员，你要把这个功能给打开。我按确定之后，各位可以看到这边就有开发人员四个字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个功能呢其实是隐藏功能。如果一般人哈，他是不会打开，他是顾名思义嘛，开发人员就是只有开发人员才会去开嘛。那也就是说哈，其实如果将来你要在 Excel 里面能够有更快的有效率做事情，你可能要把自己定位成开发人员。那其实学校就是希望什么，你们也会做一点开发的动作啦，就是你可以写一点程式。那其实呢，这两个按钮哈，基本上就靠什么功能完成的？靠这个录制聚集。OK， 那什么叫录制聚集啊？实际上就是说呢，你可以把你刚刚做的所有动作做过之后的话录下来，以后的话可以变成一个按钮，它会帮你重复做那些事情。那比如说什么呢？像刚刚那个你输入公式，对不对？输入完公式之后哈，那你可以把它录下来，录下来之后呢，把它变成一个按钮，它就可以去执行。那怎么做哈？我们首先接下来看啊，所以第一个，请各位待会记得哈，先把开发人员跟录制聚集找到，重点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你可能要先彩排一下。什么叫彩排呢？因为你要录制嘛，所以你的动作呢，基本上哦，不要做多余或者错误的动作。OK， 如果你做多余或错误的动作哈，它也会帮你把它录进去，那就错了哦。OK 哈，那所以呢，我先彩排一下给各位看怎么录制。一，游标可能要先从外面哦，放在那个14的这个储存格。OK 哈。二的话呢，游标再放在上面，打个勾，它会录进去，好，所以第一个动按下去哈，然后再放在上面，啊，确定之后的话，再快点两下，它就向下填满，就完成了这个按钮了。那另外第二个按钮是清除啊，清除怎么清除？游标放在这里，一样是14 ，Ctrl Shift 向下，特别注意啊，这个可能要记一下 ，Ctrl。Shift 向下哈，游标先放这边嘛哈 ，Ctrl Shift 向下，意思就是说呢，我要选取到最下面。那如果选取到最下面的话，以前你可能哈习惯的动作是点这边啊往下这样拉，可是问题哦，你有可能会超过，也可能会怎么样，会跑来跑去啦。所以这个动作我是觉得哈，尽量还是不要用滑鼠，尽量用键盘哈。键盘的话是点这边 Ctrl Shift 向下。那删除的话呢，就 delete， 这样就清除了。OK 哈，所以呢，我们好假设彩排过之后，接下来的话哦，我们就要来看哦，如何录制聚集哦。所以开发人员先叫出来，那录制聚集我就要开始来做。那怎么做哦？首先的话呢，第一个彩排完了，然后呢，并且哈，这边先把这个名称先哈记下来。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按录制聚集。他会问你说，请问一下你这个聚集名称叫什么？哦，啊，其实他就是帮你写一点程式在那个 VBA 里面，啊，实际上写出来就是 VBA 的程式了啊，哦。那名称呢，我们叫什么？手机号码串接 ，OK 哈，哦。然后呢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有点像那个录影机哦，按下去就开始录影了，所以你做的动作呢，就会全部被记下来，哦，所以特别是按确定之后的话。那因为我有一个把它取代好了啊，你们等一下应该没有了，把它盖掉。如果你做错了没关系，重来 ，NG 重来就对了，重录一遍哈。那一游标放这边，它会帮你写一结阳程式啊，叫什么 range 哈，那个14的储存格点 select， 哎，第一行，第二行的话游标放在上面，啊，123打勾。那，啊，就把那个公式输入到程式里面了。四的话呢，就是快点两下，这边向下填满啊，整个填满。好，这样的话程式录完了，所以四个动作多的不要，多余的哈，哦。OK， 好，啊，最后按停止录制，我们已经完成了。
第一个动作了。第二个动作的话呢，游标再放外面，那录什么？录那个清除。那清除怎么清除呢？一样按录制。那名称的话呢，叫手机号码清除好了，所以这边的话把名称改一下，清除。好，那按确定哦，也是一样哦，按确定之后就开始录制哦。那动作呢？一，游标呢先放在这边，一样哦 ，range 14 select。Ctrl 按住，再按 Shift 向下哦。Ctrl Shift 向下，所以按三个按钮哦，同时，不是同时，你顺序哦，一二三哦，向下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按 Delete 键应该找得到啊，键盘上那个 Delete 键，按删除。好，就完成了。所以一放一四，二 Ctrl Shift 向下，三按 Delete， 三个动作而已，按停止录制。停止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已经录完，我怎么知道有没有成功哦？如果有没有成功的话呢，你可以到剧集里面，看到有两个剧集，就刚刚录制的，名称就我们刚刚，你可以怎么样试着执行看看，出来了，再按这个清除，有了 ，OK， 好，所以执行，如果你可以看到这样的结果的话，那恭喜你应该是正确了，好，那待会再跟各位讲一下哦。怎么样再把什么呢？因为你如果都在这边执行的话，很不方便。我们待会再教各位怎么样把两个按钮哈给做出来。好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哈。第一个哈，请各位先把开发人员标签哈，你们现在应该没有开发人员的哈，把那个开发人员从上面的箭头哈先找到哦，记得上面有一个小箭头最上面啊左上角的地方，点下去之后的话有个其他命令。